而在研究人员眼中，飞行员用来操纵控制台的四肢同样变成了多余的部件，座舱空间中完全不用考虑如何容纳四肢，只需要将四肢截掉就可以解决问题。Hello， 大家好，我是专注扯闲、热爱跑题的不死鸟秦玄。今天我们继续聊 R-Type 宇宙的故事。公元2143年，撒旦狂想曲作战行动以23科尔伯洛斯的失踪宣告终结。虽然这台代表着人类尖端技术的战机在战斗尾声因为不明原因失联，不过它的牺牲最终为人类换取到了一个非常残酷，但是至少存在的未来。2143年，由拜多种子和宙斯盾陷落所引发的一系列灾难，是生活在地球上的普通人类第一次直面拜多的威胁。经过这次惨痛的教训，人类再也不会天真的相信拜多已经被彻底消灭。地球联合政府给予了军方更大的权力，加大了 R 系战机的研发投入，并且开始加强对宇宙空间的监视。不出所料，就在一年之后，人类再次探查到从宇宙深处传来的拜多能量信号。为了避免一年前的悲剧重演，军方立刻派出一架最先进的战机，利用全新技术打造的 R9C 战兽前往信号源所在位置，也就是第一次拜多战争中 R9A 与拜多核心决战的拜多堡垒残骸进行探查。果不其然，思乡心切的拜多准备对地球发起新一轮的进攻。 R9C 凭借优异的机体性能、强大的火力优势以及一箭三连的眷顾，再次挫败了拜多的入侵行动。而当 R9C 成功突入拜多军团的中心时，发现四架在第一次拜多战争中被认为早已牺牲的 R9A 箭头与被称为子宫的装置连接在一起，它正在通过克隆的方式重新培育已经被摧毁的拜多核心，而四架 R9A 则被当作养料为子宫提供能量。 R9C 成功解救出了四架战机，并摧毁了子宫和拜多核心的胚胎。就在子宫被击破的同一时间，拜多的基地发生了巨大的爆炸。在四架 R9A 的协助下， R9C 冲破了重重壁垒，成功脱出，但是四架 R9A 因为机体强度较弱，无法抵抗爆炸产生的冲击波，最终还是解体。虽然成功从爆炸中幸免，但 R9C 也耗尽了所有能量，飞行员只能开启冬眠模式，被动等待救援的到来。以上就是艾瑞姆于1989年12月正式发布的 R-Type 系列第二部作品 R-Type 2的剧情概要。不过这仅仅是最初的街机版游戏和后续作品相结合展现出的表面剧情，开发人员没有在游戏中具体透露的黑暗故事，会在稍后的内容中再慢慢聊。这里容我依照惯例先闲扯一波。虽然初代 R-Type 在初回 Games 的大赏中与大流士的较量几乎可以说是以完败收场，但是 R-Type 的整体市场表现以及在玩家群体中的口碑还是非常优秀的。如果说初代 R-Type 在 Games 的大赏中的表现是因为强者对决而造成的遗憾，那 R-Type 2的成绩就是一场活脱脱的灾难。在1990年的第四回 Games 的大赏中，它仅仅只获得了最佳图形第一名一个奖项。作为一款经典 STG 续作，它甚至没有入选最佳 STG 前十名，而在年度最受欢迎百款游戏排行中第17名的位置，好歹为这个系列留住了一点颜面。虽然第二年它就彻底从排行榜中消失了。R-Type 2的失利主要有两个方面的原因，其中最重要的问题就是游戏的品质。如果把 R-Type 2当作一款独立的游戏去看待，平心而论，其实它的素质也不算差，但是把它放在整个 R-Type 系列中就显得有些不太给力了。从系统方面来看，二代与初代相比可以说没有什么明显的进步。虽然后来逐渐补充的设定中， R9C 被描述为是一架各方面性能全面暴打初代 R9A 的机体，但是从游戏本身来看，除了新增的两种火力形态以及波动炮的二段蓄力外，其他方面体验并没有太大的不同。而且波动炮的二段蓄力时间略长，且扩散效果的触发需要以发射之后先击中一个敌人为前提，大幅削弱了二段蓄力的实用性。如果用现在的标准来衡量这种体量的系统变化， R-Type 2充其能算作一个初代的大型 DLC， 完全把它当作一款全新的游戏属实有一些勉强。而作为该系列灵魂的关卡设计，大体上来说没有什么退步。然而备受好评后来成为系列特色的战舰关卡遭遇了大刀阔斧但是丢失灵魂的改动，大型战舰变为了关卡之中的点缀而不是主角。初代中与绿色地狱这种不对称敌人在整个关卡中小心周旋的压迫感，以及胜利之后带来的喜悦感荡然无存。
RNTYPE2 在市场上遭到的冷遇，虽然与游戏的品质有着很大关系，不过艾瑞姆莫名其妙的推广策略也有着不可推卸的责任。从立项开始直到游戏上市，艾瑞姆对于这款游戏一直没有进行任何有效的宣传，包括在 Games 的这种以 STG 为重，在玩家群体中具有相当影响力的杂志上，不仅游戏上市前没有投放任何的广告，游戏上市之后的一整年时间里，受艾瑞姆宣传政策的严格限制， Games 的只在游戏上市当月的第39期刊载了一篇简单介绍文章，之后在1990年3月的第42期中刊登了两页内容非常单薄，几乎没有任何指导意义的攻略。除此之外，无论是 Games 的还是其他媒体都没有这款游戏的任何宣传报道。在11区竞争激烈的街机市场中，想要获得较好的成绩，游戏自身品质过硬无疑是一个硬性条件，但强有力的宣传也是必不可少的。艾瑞姆几乎不存在的推广策略让这款大型 DLC 的最终市场表现实在是难看的可以。关于艾瑞姆实施这套迷之操作的原因究竟为什么，如今早已不得而知，但是相较后来艾瑞姆其他游戏的遭遇， RTYPE2 的待遇已经可以算非常好了，至少他没有被友军莫名的背后捅刀。街机版低迷的市场表现让这款游戏的移植作品数量远远低于初代的36款，至今为止正式移植作品仅有10款，而且其中有5款是与系列其他作品捆绑推出的。但是这仅有的10款移植作品中有两部作品很有必要单独聊一聊。第一款是1991年在 SFC 平台推出的 Super R-Type。 初代 R-Type 早期移植作品的主要阵地是 SFC 的竞争对手之一 PC1 平台， R-Type 在 PC1 上推出了4款移植作品，其中1991年12月推出的 R-Type Complete CD 通过极限方式压榨 PC1 机能，最大限度地还原了街机版游戏的原貌，还加入了大量的动画与配音对白，对游戏的剧情进行了补充。而稍早几个月上市的 Super R-Type 则是以 R-Type 2街机版为基础进行的移植，虽然这款移植除了一段初级动画和一段通关动画外，并没有对游戏的剧情有太多的补充，但是游戏的关卡结构进行了大幅的调整，增加了一个全新的初级关卡，并重新设计了标志性的战舰关卡。而街机版第二关充满暗示性的 BOSS 巴斯卡拉，大概是因为任天堂对于游戏内容的要求修改为了攻击方式接近初代戈曼德但是造型不那么露骨的内克西斯，在系统方面将波动炮的扩散效果修改为二段蓄力发射后自动触发，大幅提升了二段蓄力的实用性。虽然 Super R-Type 的流畅性、画面精细程度都无法与街机原版相比，而且因为机能的限制还删除了部分场景效果，但是比街机原版更好的关卡设计以及战斗系统的优化，让玩家对于 Super R-Type 的评价远远要高于街机原版。第二款必须要聊的移植则是1992年12月推出的 Game Boy 版，它对整个 R-Type 系列的影响极大，但是这个影响不是来自游戏本身，因为Game Boy 自身的机能原因，这部移植游戏的素质其实很勉强，但是在这款作品的说明书里，整个系列黑暗的一面被正式揭开。因为 R9C 特殊的机体设计，飞行员需要被截取四肢才能进入座舱中，然后通过神经装置与机体的控制系统连接，这个奇怪的设定首次出现。 R-Type 系列人棍战机的名号也正是从这里来的，但是这一段文字叙述却和游戏中所呈现的内容有着强烈的矛盾。在 Super R-Type 的初级动画中可以看到四肢健全的飞行员登上战机的场景，而这个场景在 Game Boy 版中同样得到了保留。虽然后来 Arim 官方也证明了 Game Boy 说明书中提到的设定是存在的，但是关于人棍飞行员的设定，我一直觉得更像是制作人员偷偷夹带的私货，只是因为造成的影响太大，甚至为系列吸引了一部分新的粉丝，所以 Arim 官方才没有进行否定。不论最初的真相如何，后来开发者们开始针对这个内容对 R-Type 宇宙的设定进行了大量的补充，由于有些设定显得过于反人类，或许是考虑到普通受众对于反人道内容的普遍接受程度，在更后来的一些作品中对于这类设定的描述又开始变得遮遮掩掩。另一方面，伴随着大量的同人作品出现，同时 Arim 再次宣布退出游戏界后，在网上删除了大量旗下作品的官方信息，受这三方面因素的影响，现在流传的关于 R-Type 宇宙中大量黑身残设定的具体细节有许多已经很难分辨出哪些是出自官方，哪些是出自同人创作。闲扯结束，开始我们今天最重要的正题，反人类战机 R9C 战手。它是以 R9A 箭头为基础研发的机体，在 R 战机谱系中属
于 R9A2 Delta 的后续机体。虽然在外观上 R9C 与 R9A 差异不大，但是两个机型最初设计的目的完全不同。 R9C 在设计阶段也被称为 R9 Custom， 是一款为了应对异次元战斗而专门设计的定制型机体。战机的整体尺寸相较 R9A 有明显的缩小，加上全新的动力推进系统，机动性得到了大幅提升，并且加装了在撒旦狂想曲事件中由 R9A2 Delta 通过实战测试后再次改进的扩散式波动炮，其基础性能以及配置火力强度都远胜 R9A。 由于特殊的设计对制造的工艺要求极高，无法像 R9A 一样通过流水线批量生产，必须采用复杂的工艺并进行手工组装，所以最终只成功生产了三架可使用的机体。为了最大可能的缩小机身尺寸，进一步削减了座舱的大小，导致座舱已经无法容纳下一个正常的成年人。研究人员做出这种极端设计是因为 R9C 搭载的控制系统很特别。从 R-Type Leo 的精神力 Beat 开始投入实用的神经控制系统，在 R-13 科尔伯洛斯开发时应用到了对机体的控制中，并通过实战验证了其可行性。又经过一年时间的发展，神经系统已趋近成熟，飞行员不再需要实体控制系统，仅仅凭借神经连接就可以实现对战机的全面控制，而且效果优于实体控制。既然不再需要实体控制系统，被控制台占用的空间就可以被节约出来。而在研究人员眼中，飞行员用来操纵控制台的四肢同样变成了多余的部件，座舱空间中完全不用考虑如何容纳四肢，只需要将四肢截掉就可以解决问题，惨无人道的人棍飞行员也就此出现了。在吸取了一年前因为 R9A 被感染进而造成宙斯盾全面陷落的教训， R9C 为了防止拜多对机体内部特别是飞行员造成的侵蚀，整个机身尽可能的使用了无缝制造技术，从物理上隔绝了与拜多的接触。但这种设计的缺陷也非常明显，如果发生特殊情况，已经失去四肢丧失行动能力的飞行员根本无法从机体中主动脱离求生，而外部也只能利用特殊手段才能正常开启驾驶舱。所以 R9C 除了常规的战斗模式外，其机身主体可以在抛弃火力装置后变成一架仅具备自动驾驶和快速逃生功能的小型机，驾驶舱中还配备了冬眠装置，以便在该模式下降低飞行员的能量消耗。虽然名义上这些设计是为了提升飞行员的生还几率，但是实际他们存在的主要目的是为了能够在战斗之后更方便地进行数据回收。除了火力、动力、机身强度以及机体小型化等改进，在飞行员座舱的后部还加装了一个从机身外部无法看到的被称为天使包的生物计算机装置，它的主要作用是强化对 Force 的控制并协助飞行员操作战机。几乎没有几个人知道这个看上去像一个密封罐的生物计算机具体的内部构造是什么样，这个听上去名字非常美好的装置其实是一个比人棍飞行员更加黑暗的存在。关于它的具体细节我们留到以后的节目中再聊。在战斗结束后的第250个小时，飘落在太空中的 R9C 成功被回收，飞行员此时已进入冬眠状态。但是后来军方对外公布信息时宣称，终结了这次拜多入侵的英雄已经光荣牺牲。伴随着后续更多诡异机体的诞生，可以肯定事实的真相必不如此。随着 R9C 的设定越来越清晰，后来游戏的开发人员也对充满矛盾的 Super R-Type 的设定进行了合理化修改。 Super R-Type 中登场的战机并不是 R9C， 而是以其为基础改进设计的量产机型 R9K。 因为量产机型没有使用那些阴间技术，所以这批飞行员还是普通人，而 Super R-Type 的故事也被修订为 R9K 战机在外围协助 R9C 的战斗。而 Game Boy 版的设定同样进行了小幅的调整，除了极少数军方内部人员，从来没有人亲眼见到 R9C 的飞行员是如何登上战机的，更没有人见过 R9C 座舱的内部设计。为了掩盖 R9C 的真相，民众在媒体上看到的飞行员登上战机奔赴前线的画面，其实是军方在进行特殊处理后公布给媒体的两年前 R9A 飞行员登机的影像资料，也就是 Game Boy 版中出现的飞行员登机动画。最后照例闲扯几句，如今我们已经无法查证当初为 Game Boy 版 R-Type 2撰写说明书的究竟是什么人，也难以求证他为什么会写下那一段让人产生无限联想甚至改变了整个游戏世界观的简短说明。但是随着 R-Type 宇宙世界观的丰满， R9C 的出现某种程度上也预示着创造出拜多是这个宇宙中的人类必然会走上的道路。毕竟早在300多年前，他们的祖先就为了战胜敌人抛弃了身为人类基本的道德与伦理底线，并且在这条
充满罪恶的道路上乐此不疲的狂奔着。人棍战机这种有违人伦的设定其实经常会在游戏或影视文艺作品中出现，虽然这些反人类的设定情节和桥段会引来大量来自不同角度的探讨，甚至成为人们茶余饭后的谈资，但通常情况下这些设定的存在更重要的意义是引起人们的警觉和自我反思，让这些存在于另一个维度中的悲剧不会真的在这个世界上演。然而准备这期视频的过程中，在搜集 R9C 的相关资料时，我总是会不经意地想起二战时期日本臭名昭著的神风特工队，以及同样用于实施自杀攻击的回天鱼雷。再联想到拜多是在一连串诡异且残酷针对人类自身进行的实验中诞生的产物，便想起了恶名昭彰的731部队，那些漠视生命有违人伦对于我们民族有巨大罪孽的实验。几乎在同时，网上爆出了国内某些自媒体居然在为731部队这种极度反人类存在洗地的行为。我就想问一问，那些一副理性客观勇于跳出来洗地的人究竟意欲何为？还是说你们他妈的愚蠢到可以把存在于历史中那些真真实实的罪恶当成是游戏或漫画里杜撰的可笑悲剧了吗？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记得点击三连并关注我，你的简单肯定与支持对于我都有重要的意义。作为一个新人 UP， 我会继续努力带来更好的内容。如果你对本期视频有自己的见解或意见，请务必在下方留言或弹幕告诉我。谢谢观看，下期再见。